上这么多了，我觉得没得看到。上桌了，我吃完了。来，我那个进去，来给我查去。老妹，吃饭喽，新年好。一口吃说。来瞧瞧，好的，面部坐上来。哇，这什么菜？这个牛了，一直要头上来，一定要就不能喝水了，过年年纪还要喝，喝到心里去。我拿出来树枝摆个个灯。一定要头上那个。人家都能撑的，然后再接袋子，那种说。今天老妈是不是没给你烧腊的？快点个赞！过去。还有，他们在说话，我虽然一句都听不懂，但是我觉得从艳红的那种状态当中，我看出他的快乐。当我面对岁月的风浪无情来回的摧残。